有一个地方，一起哭，一起笑，一起闯，找到信任加上陪伴。沿途也许会有挫折，有失落，有迷茫。假使无论走多远，心里都能够取暖。怎么样？觉得如何？颜色用的很大胆，也很前卫。这些学生眼光真好。宝贝，你听到了吗？我的作品没得奖，根本就是有人从中作梗。其他的同学有什么想法？我觉得颜色设计虽然是前卫，但是有眼花缭乱的感觉，加上镜子反应的叠加，看了更不舒服。屋子是给人住的，可是这个设计让人很有窒息感，不过人性化。其他同学干嘛叫你学生批评我作品啊？你是不是不想活啊？啊！你误会了，我们只是学术上的交流。这算什么学术交流啊？你的学生懂什么叫设计吗？他们有实践过吗？他们只会纸上谈兵，凭什么来批评我的作品？虽然他们还没有毕业，不过他们有他们的见解和审美。什么见解，什么审美啊？你根本是假公济私。好，够了，不要这样 ，please。Prof. Lai， 不好意思，他乱说话，你不要怪他。同学们，不好意思打扰了。不要拉我，还没讲完呢。走。你干嘛把我拉出来？我还没把话说完呢。我不想你在这么多人面前丢脸。他故意在他学生面前贬低我的设计，我维护我的作品有错吗？刚才 Prof. Lai 一句话都没有说，都是同学们的意见。你一开始不也说他们都很有眼光吗？我果然没猜错，你真的跟他一起串通来对付。我们这么做都是为了你好，想要让你看清楚你的问题到底出在哪里。Prof. Lai， 你当年是不是真的有刁难他，故意让他不及格？我根本没这么做，他的作品没有达到标准，我怎么可能让他及格呢？对吧？他到现在还一直觉得你对那些有钱有势的学生有特别的待遇，所以他才会那么愤怒。当年大学也针对这件事做过调查，如果我是这样的人，大学早就跟我解除合约了。他这个人的个性就是这样，只要是他认定的事，就会比较难去改变他的想法。又这么巧，你是担任设计比赛的评审，所以他就会更加认定你是那个害他明年比赛落榜的人。没有想到他对我的误会这么深。沈小姐，可以请你帮个忙吗？所以这几天你一直偷偷摸摸跟他通电话，为的就是演刚才那场戏。如果我事先告诉你，你会来吗？宝贝，你为什么那么容易就相信他的话？他明明是跟那些学生自导自演的嘛，他就是想做好人，让大家觉得他是个公正的好老师。你不要被他洗脑啊！可能这些想法都是你的偏见呢？不是我的偏见，一切都是那个人搞的鬼。我有说错吗？你没有错，你说的最对。全世界你最聪明、最厉害，大家都是笨蛋。我都还没相信你，先发我脾气啊！因为你每次都是这样，以自我为中心，大家说什么话你都不肯听。你真的以为那些学生都在演戏吗？你可不可以打开你的耳朵，好好听人家说话？那也要对方说的话中听啊！你整天只爱听中听的话，别人的意见你又不听，你要怎么进步？要怎么得到别人的认同？我不需要人家的认同。你没有要得到别人的认同，你为什么要参加比赛？你冷静一下，好好想想自己的问题出在哪里。昨天听你说以后会经常回来公司，我临时加班赶出来的，让你以后进进出出会方便一点。大 boss， 你回来啦！我回来看看，看你们有没有偷懒。哦，没有偷懒，钟意和宝佑去见客户了。逗你的，看你紧张成这样子。大 boss， 你今天精神看起来很不错。我是觉得我这2天的精神不错，可能是负离子枕头真的有效果，我睡得很好。
的体质本来就很好，负离子产品才会这么容易起效应。其他的负离子产品都帮我买了吗？还差1、2样，待会我去买就齐全了。静静，把这个月的销售业绩拿给我看。哦，可是大 boss， 你要做好心理准备，不是很好。没事的，我会把业绩追回来的。怎么还在这里干嘛？哦，我去拿。才一阵子没回来，就耽搁了这么多。要是我再不回来，公司会变成什么样子啊？对呀，你也看到了，公司没有你不行的，所以你要赶快努力好起来。你不是说我是龙头老大吗？我是不会让支持一家倒下的。唉，公益项目已经耽搁一阵时间了，唉，要快点想办法。老实说，你生病的事外头传得沸沸扬扬的，之前的投资商全都撤资了，你有什么打算啊？投资商撤资可以再找新的啊。大家因为我的病而对我失去信心，那我就让他们再对我重拾信心。你有办法啦。Singapore Real Estate Agent Conference， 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，我要重新出发。只要让他们看到我现在状态非常的好，他们就会对我有信心了。哎，你好，好久不见，生意还好吗？不错。你好，丽明姐，好久不见，我真的要好好向你学习，你的魄力我真的很佩服。你太客气了，其实我应该向你们年轻人学习才对。有机会我们一起合作。我们这些前浪还需要你们后浪帮我们推一把呢。说得好，你现在这个情况确实需要有人在背后推你一把。喂，今天没刷牙，嘴巴那么臭。我真的没想到会在这里遇见你，我很佩服你的勇气。你这个样子啦，还硬着头皮要出席，你需要这么拼吗？其实我也是很意外在这里见到你，你黑箱操作，执照被吊销，还有脸出席。说到聘用，我还比不上你呢。嘿嘿，说得好。原来有人不止没刷牙，还没照镜子呢，所以不知道自己有多不要脸。虽然我很不幸被小人陷害，但是我那张椅子啊，还是可以坐得很稳的。倒是你，以后要坐在这轮椅上，以前的你啊，多有冲劲啊！以后再也看不见你充满干劲的样子，真的很可惜。所以啊，人呢，千万不要做坏事，会有报应的。我只是行动不方便，但是最起码公司还是我自己的。只要我在的一天，业界会一直听到马丽敏这个名字。倒是你，80个大公司，竞争激烈，你那张椅子会不会坐得稳，还是未知数。这次呢，算你幸运，但是运气会用完的，下次未必会没事。啊，有一句话叫做什么？夜路走多了，迟早碰见鬼。像你这种小人才应该小心，小心有报应啊！我们走着瞧，看谁可以笑到最后。神经病，谁要跟你比笑？如果房子卖得成，你就不会死。这一切都是马丽敏所造成的，我绝对不会让她好过。
找我有什么事？我希望可以和你谈谈。我们之间没什么好谈的。其实我们从艺的时候，我并不知道你是谁，后来才想起原来你是我在澳大利亚教过的学生，也才知道原来当初是你发照片给学校，说我跟有钱学生有私下交易。我既然敢举报你，就不怕你知道是我。你还是没变，到现在，你还是觉得我没有资格，看不懂你的作品。你参加比赛落选，就觉得是我记仇，故意针对你。难道不是吗？你认为整个比赛就只有我一个评审，我可以只手遮天吗？好，就当作是我针对你。这些年来，你一定也参加过没有我当评审的比赛吧？那你有得奖吗？我承认你很有创意，也很有才华，只可惜你的设计太随心所欲。好的设计是要能够引起共鸣，你只站在你自己的立场想，作品不会打动人心。这就是你输掉比赛的真正原因。谁说没有引起共鸣啊？我很多客户都会找我做设计的。那你的客户都喜欢你的作品吗？我虽然是设计师，但是现在客户都有自己的主见。我相信你的客户提出的意见有些是很中肯的，但是你有采纳他们的意见，让自己的作品做得更好吗？我遇过很多有才华的设计师，但他们都太自我。我不希望你像他们一样，把自己困死了。还有，在我眼里，学生不分贫穷富贵，我都一视同仁。我肚子好饿，陪我去吃晚餐好吗？不要这样嘛，不要生气了，转过来看我。我上次会这么说，也是为了你好。我不希望你整天在那里钻牛角尖。但是，你如果还生气的话，我跟你道歉。我就知道我没看错人，开银行户口这种小事啊，肯定难不倒你。我已经帮你选了一间很值得看的公寓。其实我们可以开始 viewing 了。你是很急着想赚佣金啊？我爸已经给了你不少钱了，好吗？当然，这是你答应的，你说算话。放心，房子我一定会买。今天这么开心，找一个地方庆祝一下。我别跟我说你不去啊，我会翻脸的。喂，叫你女朋友一起来，人多比较好玩。跟他已经分手了，他是不会来的。竟然分手了，那我就可以去约他。我警告你，你不要去骚扰他，不然我对你不客气。你是觉得我会怕你这条狗啊？别动！不可以对人比没礼貌。我订的包厢，今晚不醉不归。
Hello Number One， 你在哪里？我在机场。机场？你在那里干嘛？我需要离开一阵子。你要去哪里 ？Hello？ 静静，你确定你约了 Mr. Lam 2点在这边见面？他知道今天要塞 OTP 的哦。不如我打电话给他，看他几时到。算了吧，我们再等一下。Mr. Lam， 不好意思，我差点忘了今天要跟你们见面。没关系，你应该是太忙了。OTP 都准备好了，随时可以签。OTP， 哎呀 ，sorry 啊，我已经签了。OTP 在这里啊，你还没有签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另一个 agent 帮我找到我更满意的屋子。你不是在跟我们开玩笑的吧？我跟你们说过，不止你们在帮我找屋子。我不介意你找别的 agent， 但是你买到房子至少要通知我们一声，对吗？你连今天的 appointment 都忘了，你根本没有把这件事情放在心上。Sorry， 真的是。你现在 sorry 有什么用？你想干嘛就干嘛，完全没有顾虑到别人的感受。哎，你连最基本的尊重都没有。What is this？ 真的是见鬼 ！Sorry。Sorry， 没事啦。不过说真的，刚才是有点被吓到，从来都没有看过你那么生气。我刚才真的控制不了我自己，我真的很不专业。我为什么要因为我的情绪影响工作？是因为 Number One 对吧？他到现在都还没有联络你。我现在不懂他在哪里，在做什么。他也真是的，怎么可以就这样离开？至少要先告诉你嘛。是我的错。如果不是我打击他，他才不会。你是为他好。他就这样不告而别，也不管我会不会担心他。你说，他有把我放在他心上吗？Number One 是真心爱你的。自从你们2个在一起过后，他的生活就围绕着你，为你做这个，为你做那个。所以我可以肯定，你在他的心目中是很重要的。我之前也是这样觉得的，但是经过这件事后，我就不敢肯定了。我觉得我们的感情没有我想象中那么的稳定。那是因为Number One 的想法有一点奇怪。如果用常理去猜他在想什么，一定是猜不到的。所以，你不要那么悲观啦。我猜他很快就会回来了，到时候我帮你骂他一顿。你敢？为了你，我豁出去了。美女，我等你很久了，你怎么现在才回来？有没有人跟你说过，你脸红的样子很可爱？我跟你讲话，有没有听到？放开我！你到底来这里干什么？要去喝酒。放开我！去喝酒，我已经警告你了，你还来骚扰他？你讲话小心一点。你哪一只眼睛看到我骚扰他？我只是来交个朋友，交个朋友没有犯法吧？
马上会离开。哎，你不要以为你帮我们开了银行户口就可以那么嚣张。狗是不可以咬主人的。不想离开是吗？那没办法，只好报警了。哎，take it easy man，干嘛这样严肃？难怪你会跟他分手。Good choice。今天真扫兴，我以后才来约你。OK， 拜拜，拜拜。他有没有对你怎样？你真的帮他们开了银行户口？由始至终你就没有打算拒绝他们，对吧？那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晶晶，你听我解释。现在就去告诉大 boss。